大家好，我是老陶。我们昨天是在大理高速双廊服务区休息的。我的朋友蒋老师告诉我，这个服务区有个观景台，可以看到洱海。早上7点多起来，服务区还是静悄悄的。爬上半山的观景台，霞光中带着粉色的洱海扑面而来。海边的车辆并不多，偶尔有一辆早起的大货车经过，给静谧的早晨带来了一些稍强的节奏。海边凸起的半岛被照亮起来，远处岸的那一边还有一层薄薄的雾霾。無論我多麼努力，仍無法留住你。點點的歡笑，此刻只可去追憶。無情地留下我，在風中哭泣眼睛，告別了昨日的愛情。也許當初不該用情，如今不會再有痴情。命運的注定。